やった 去吧，臭死了你,你！你怎么了？嗯，没事儿，可能昨天晚上受凉了吧。生病怎么不去医院、啊？ 要这么高，我带你去医院吧。不去医院、嗯，我我自己休息一下就好了。行，那你好好休息吧，我先走了啊。哎，我好冷啊！你确定不要我带你去医院吗？喂。 喝水。那，谢谢啊。走了。哎，又咋了？呃，我饿，想吃什么？ 冰箱里面有。哎，你的冰箱在哪儿呢？你平时工作这么忙，冰箱里应该没什么东西吧？进来呢。想吃什么菜？呃，我想吃的很简单啊，荤的来一个红烧肉，再来一个糖醋里脊，再来一个。 土豆烧牛肉，差不多了，荤的就三个吧。然后素的，你给我来一个地三鲜。呃，昨天不是拿了一个锅回来吗？你再给我做一个，嗯。金汤猪肚鸡啊，差不多了。我看你一点都不像生病的人，既然你这么有胃口的话，不如……哎呀，难受呀！ 大冬天的，又冷又饿，没有人照顾，怎么那么可怜呀、啊？三十九了！哎呀！好了没啊？快了。饿呀。 喝吧，看什么、啊？谁家病人吃那么油腻的东西啊？我人生第一次诅咒，爱喝不？喝，不喝点外卖不？回来。病人四肢无力、虚弱，要人喂。我啊，我欠了你的。 汤吗？有点淡。有的吃不错了，还挑。 你家这沙发挺舒服啊，加热的吗？德国进口，上星期刚买的，舒服吗？舒服，有钱真好。嗯。今天有空吗？ 传授你一招投行独家解压心法。今天恐怕不行，明天可以吗？那好，明天见。照顾病人就不能专心一点吗？一心一意，专心致志，懂不懂？那麻烦你快点吃好吗？我一会儿还有事儿。 剩下的粥我给你放锅里保温了，晚上记得吃啊。你自己吃吧，给你泡杯药去。